自从遇见了你之后，我的世界一下子变得开阔了起来。你有理想，有热心，就是有时候脾气有点大，但我知道你是这个世界上为数不多真心愿意对我好的人。你刚才还说我是小太阳，我不认啊，我才不是小太阳，你是小太阳。我们都是。能遇见你，遇见程小石、陆光，能跟你们成为朋友，我真的觉得自己还挺幸运的。